香港灵学界权威李居明，灵界报告书大迷信，震惊电影界，本世纪最迷信的题材倾巢而出，狐仙上银幕，树根显狐灵，钟馗附体，打鬼捉鬼，哑巴出声，103岁老神仙教观众83岁生孩子，拜鬼庙，台湾18王宫狗灵大显灵，波霸叶子梅，真凶假凶，医生出镜作证，看相行骗，大拇指骗术大侦破，亚洲铁人杨传广变成了问米鸡童，3个鬼圣上身赢比赛，最邪电影阴阳错，女主角报当年邪事，风水大师调转枪口，教你破葡京赌场，连生活佛如何骗大家成佛，世界上第一块鬼石跟你见面，偷窥西藏密宗驱鬼大法搬上银幕，全香港最猛的鬼屋摄影队度宿一宵，带观众去看鬼，请来经历人与鬼最前线最贴服的接触，天花墙皮现鬼脸，旅行团你参加的多了，下阴间的旅行团你参加过没有呢？作家3毛生前下阴间的秘密，大迷信为你揭开其中之谜。来看灵异玄奇的大电影《大迷信》，请你一定要参加灵界旅行团。